家人们，领导每天要我做一份商品数据表。他说不光要有商品信息，还要有库存，最近7天的销量，还要有每个月卖了多少。说是根据这个表能算出是补货还是清货，好头疼啊！主要是数据在3个表里，用 Excel 计算效率不高啊。为了能多摸会鱼，我学会了一个很神奇的工具，就是这个叫 Tableau 的工具。我每天只需要把下载好的数据源放到这些位置，再打开我提前做好的处理程序，打开后就会自动引入新的数据，并且程序会自己处理数据，然后点击输出，它就会帮我准备数据。你现在看到的这些像流程图一样的地方就是处理过程，这些它都是会自动处理的。运行完后，我就得到了一张做好的表。为了方便领导查看，我一般都会给他再加点格式或者颜色啥的。格式表可以提前做好，这样效率就会更快，这样完整的表就做完了。自从我会了这个工具，效率就直接提升了好几倍啊！